的位置啊，这边的少支高度上比它还要少，就是这个意思。我们现在把这八针数出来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nine。啊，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啊，应该在它们的中间，在这个位置吧。eight，我要找一个好用一点的，还是用红色吧。好，这是在第八针 eight 这个位置啊，做了一个标记。好了，现在呢就完成我们之前要求过的啊，也就是我们先把第一针反针先给它织好，织好了之后把线绕到下边来，看到这一针了吗？给它织成正针啊，一针不要退下来啊，然后在右针上边从上向下绕一下。再回到刚刚这个孔洞当中啊，两针，再次这样绕一下啊，再回到孔洞当中来。看，现在你再数，它可就变成了五针啦。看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好了，这时候把它翻过来，我们只编织这五针啊。好，然后再次翻过来，这五针永远是正面织正针，反面织反针的。刚才有针进针的时候没进对位置啊，所以导致那线呢扎的劈了。好了，然后再翻过来，再继续编织这五针。其他的位置不动啊。我们刚刚说过了，这五针一共是织了六行的啊。看到了吗？然后再次给它翻过来。已经够了我们要求的行数啊，依然是啊，大家看啊，刚才我就是它出了问题啊，往外织了好几次没织出来。其实还有一个另外的一个很巧妙的方法啊，就是支撑着我们把这个完成，可别进多了啊，只进这五针就可以了啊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然后大家你看进入的时候可以一针一针的来，这都没关系的啊，而且进的角度呢，不要在这个织针的外侧，要在这织针的里侧啊。好，然后完成之后呢，你看它很丑，对不对？但是需要我们给它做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调整，你看见了吗？就是把你左针啊，在这个位置进入一下，就是把刚刚的被拉扯的特别变形的这一针啊，给它进入了之后，你看。实际上再把这两针合在一起织，针数上是没有变化的啊，尽管你从这儿挑过来了一针，但是针数上始终啊都是我们原来的三十六针的啊，横着进针这两针一起的，你看到了，然后给它织成一针，好了，其他的位置原样织好，还记得吗？我们要求过大家啊，要在八针，另外这八针的这个交界的位置啊，不要织过去，而是给它往返织，看到了吗？到这个位置之后啊，立刻回来，就是为了让这边的啊行数呢能够减少一些啊，因为到头顶的位置啦。好，然后把线呢给它绕到下边来啊，因为这边已经到了正针了，所以这位置呢我们依然是织正针的啊。好，到这位置是我们的那个辫子麻花的这十二针了，然后把线调上来啊，依然是编织我们的十二针就好了。
现在发现了吧？我们每八行就会有一次变化。看，只要一看到这个别扣这个位置呢，我们就知道啊，要把线给它调到下边来啊。如果你已经确定这八针啊自己不会出问题，那么好了，你就可以给它别扣去掉了。但是你还不能确定的话，那么还是必须要再上边。实际上呢，我们这前八针开始的时候要给它织成反针就好了，也就是行行这位置我们都给它织反针，这样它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看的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位置了，不用系别扣，因为它一眼就看出来那个位置针法跟别处不一样，你就会换过针来的。套在这上边，好了，现在这变成了正针啊。这位置是刚刚我们拧过麻花的地方，看，所以它现在呢还是比较紧的啊，所以我们织的时候千万不要太用力拉扯线。要是织麻花的这一部分的所有的针套啊，跟其他位置的针套保持相同的松紧度，你看又到这位置了啊，那。现在大家看到了吧，我们已经来到了这个地方啊，交界处啊，因为这一行呢我们之前少织过了，对不对？没有织到它，所以这个位置啊大家一定看啊，我们要把这一针和它下边的这个位置啊，这一针看到了吧，哎，把它们两个在一起织成一针反针，看到了吗？啊，再重新来一遍啊，也就是你看我进针的位置是这样的，这是进来了以后，然后从它下边这儿又进了一下，进了以后呢，然后给它织成了一针反针，织完以后退下来，然后再把这一针啊以及右边的所有针左边的所有针啊都给它织成反针，明白了吗？不用担心这别扣它一打就能打开啊。好，来到正面以后依然是把第一针挑下来不织，你看凡是挑下来不织的位置啊，它就会形成这样的一个边缘的效果，然后从第二针开始织啊，然后我们来到消除层次的那个位置再给它稍加整理一下，这个别扣先不要了，因为好长时间会用不到它，看，这就是我们刚刚消除层次的那个地方，在织的过程当中啊，在这位置稍稍的给它整理一下啊，然后继续织。那它在这个位置呢，你看会有这样的一个啊斜着的一个效果，实际上这位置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头顶的地方啊。只要该织反针了，我们就立刻把长线啊做一个调整。这针我们必须要织成正针啊，好的，检查我们这个边沿，永远是这样的啊，麦穗这样的整齐的效果才可以啊。好的，第一针，哎呀，我很想织啊，不愿意放下。好，现在给大家看一下，你看它的这个效果呢已经非常非常明显了，而且很漂亮了，对不对？在这个位置呢，你看
它这位置很明显的，它就往下边低着的，因为我们在这儿呢有过行数的削减，所以你看它啊，很明显它是少的，这边注意到了吗？好，你看现在整体很漂亮了，对不对？我们的这个辫子麻花的这个造型也已经出来了，小辫子一样的效果，看出来了吗？啊，是这样的。好，大家就是按照这样的方法啊继续织。我们会在下一个视频教程当中呢和大家一起啊，我不会给大家错过任何东西的啊。下个视频再见。